台北市中山区有男子呢，在除夕的当天，他先是在这个连锁药妆店窃取了价值3000元的护手霜，还有日常用品。想不到隔年这大年初一，他居然化身为摊商，就在路边摊变卖赃物。就当时巡逻员警经过，眼尖发现，当场逮人。大街上，一名黑衣男拔腿狂奔，仔细一看，后面有名远警全力追赶，下一秒一个飞扑将男子压制在地。但是街头警匪追逐是因为什么？原来几分钟前，男子面对盘查，竟然谎报身份。这个我看就不是你啊，我看就不是你。哦，你老实讲，身份证是要多少？对于远警的询问，男子先是流利的报了别人的身份证字号，被识破后就开始不断装傻。我们要跟你单，你报你的身份证出来，快点。这个照片差那么多，你跟我说这个是你，你当我眼瞎哦？眼看远警不上当，男子竟然转身落跑，立刻遭远警压制在地。跑什么了？起来啊！还好吧，就你还好吧，就你刚好而已吧。揭开整起案件的起因，原来是因为过年缺钱这个关键字惹的祸。时间往回推到前一天除夕的街道上，人潮稀稀落落，一名男子鬼鬼祟祟地站在药妆店前，把摆放在骑楼货架上的商品行云流水地放进提袋里，接着大摇大摆地离开。男子把偷来的东西拿到这边的骑楼摆摊变卖，恰好远警巡逻经过，眼尖发现男子就是在除夕也偷窃的那一个人，立刻上前盘查。根据了解，嫌犯有窃盗毒品等前科，当天在药妆店偷了护手霜以及生活用品，价值3000元。全案将陈嫌依涉嫌刑法135条妨碍公务及刑法320条窃盗罪移送法办。为了过年想包红包就动起歪脑筋，这下祸速被逮，不仅红包送不出去，还只能在牢里看着别人团聚。记者王玉君、陈义翔台北采访报道。